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人就像患重感冒，打着喷嚏，发烧要休息，冷热交替，欢喜忧郁，乐此不疲。谢谢大家的粉丝卡。叫人头晕的问题，什么叫爱情？它是那么的真实，又很可疑。研究过许多誓言，海枯石烂，发觉越想要解释越乱。所以说，永远多长，永远短暂，永远很遗憾。每个人有每个人不同的体验，那滋味时而在飞，时而下坠，时而又落泪。动人电影自己体会，别嫌票太贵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人就像患重感冒，打着喷嚏，发烧要休息，冷热交替，欢喜忧郁，乐此不疲。艰难的问题，什么是爱情？它是否是一种味道，还是隐秘？从我初恋那天起，先是甜蜜，然后情节就会有风雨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人就像患重感冒，打着喷嚏，发烧要休息，冷热交替，欢喜忧郁，乐此不疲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人就像患重感冒，打着喷嚏，发烧要休息，冷热交替，欢喜忧郁，乐此不疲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人就像患重感冒，打着喷嚏，发烧要休息，冷热交替，欢喜忧郁，乐此不疲。啦哒哒哒哒哒哒。